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讲一下最近发现的一个冰箱，就是这个冰箱呢，我觉得它对我现在的需求还蛮实用的啦。那所以我就决定把我的旧冰箱给卖了，然后来换这个新的冰箱。这个冰箱有什么好处呢？就是我觉得我喜欢它这个颜色啦，对，这是一个主要。再来就是它原本上面就有附送了很多配件，那这些配件呢，对我来讲 CP 值还蛮高的，因为其实你要单买这些配件的话，其实也是蛮贵的啦。对，那我们先看看这个冰箱的本体。它这个冰箱我记得它是4款颜色，这是其中一款。对，然后跟之前去年前年出的样式还是蛮像的，只是说颜色上的搭配不一样。再来就是它的上盖，它的上盖现在是用压的，以前的上盖呢都是用拨的啊，拨的以前拨久，大家知道拨久了那个拨片就坏掉，所以它现在用压的还不错，还蛮方便的，用压的蛮特别的。希望这个设计可以久一点，耐用一点。再来呢，就是它原厂有一个置物架，它置物架还是锁在旁边。原厂置物架，好，你可以自己调整自己的地方。OK， 这个置物架其实应该还蛮实用的，就是有时候你去吊路亚的时候，你要挂路亚的饵的时候，就可以先暂时放在里面，我挂在里面。不然就是大概可以插那个路亚线，还是什么东西都可以用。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还蛮方便的。再来呢，它有2个支杆架，这2个支杆架也就是左右两边都可以锁。支杆架。2个支杆架可以说 ，OK， 好，这个支杆架也非常实用，它是属于口径比较大的支杆架，然后杆子放也会比较好放。对啊，那这个支杆架其实单买的话也没有很便宜，所以我觉得以它这个价位整体来讲都还蛮划算的。然后它当然有附送一个背带，然后原本就有把手，对，然后因为它这一款系列只有10公升跟15公升，所以我就选了一个15的啦，因为10公升的我有很多6跟8的，所以10的对我来讲已经没有什么用。然后呢，它一样是双开设计哦，双开的，对，双开设计，它2边都可开。其实2边都可开对我来讲是很方便的啦。然后这款的冰箱的等级，它不是属于它没有真空面，它就是属于一般泡棉的这样子啦。那当然了，因为你要锁东西的话，也不可能说你要5面真空，然后你要锁东西这样不太可能，所以它就属于低价位的，属于低阶的冰箱。可是正常来讲，这种冰箱对我们来讲都已经很够用了。那其实冰箱我觉得有一个最重要的东西就是它的角座，所以角座啊，因为有时候你冰箱这样拖来拖去，那其实你没有角座的话，下面的话都会磨损的很严重。因为这个冰箱我觉得我想要用久一点，所以我就会去买这个角座来用，这样可以增加它的寿命。这样，所以角座其实是很重要的。好，那不知道，因为它现在新款的冰箱跟以前旧款的配件其实有点不太合，那只是说日后看看他们会不会再出一些相关的配件，那我可能就会到时候去补一些配件的时候再跟大家讲一些有哪一些配件比较好用。那基本上要下次有钓到鱼的话，再跟大家讲说我使用的一些状况。OK， 那今天介绍就先到这边。
那如果喜欢的影片，记得帮我订阅分享，拜拜。